我是杨丽。还是受影响了，受影响，就是都在录节目嘛，然后真的是很不适应，你知道吗？最不适应的就是化妆，就是尤其是我们女生化妆时间又长，你知道吗？每次都化两个多小时。你说我平时就化十分钟我就出门了，所以我现在化妆我连坐都坐不住，你知道吗？我平时在家我都是坐一会儿躺一会儿，劳逸结合那种的，就是这种强度我真的受不了，你知道吗？就两个小时我都有一点理解了，为什么有一些女艺人显得那么没有文化啊？天天这么化妆哪有时间学文化。而且你知道我认识的有文化的最有名的那个脱口秀男演员，你感觉他每天清醒的时间都不到俩小时。那最可气的是啥？就是我坐半天化完，除了这些男演员见到我第一句不是你真好看，而是你化妆了。我想请问有哪个女生化妆就是为了让你看出她化妆了？你疯了你。就是你知道正常的流程应该是我一出来然后你们就说，哎，你今天真好看，然后由我来说那是因为我化妆了。但是现在我一出来你们就说你今天化妆了，那我咋办？我只能说对，我今天真好看呀。你知道我长相啊虽然不丑，但是怎么了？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我能当艺人，就在我的印象里都是那种长得特别好看的人才能表演，你知道吧？我唯一一个跟表演有关的梦想就是我想当演唱会后边那个伴唱的，就是当那个主角站在舞台的中间，然后各种灯光华服打在他身上，然后各种辉煌，然后我就站在黑暗中穿一条黑色的裙子一直这样，你知道然后当那个主角唱累了的时候我就在旁边呜呜我觉得这个挺好，这个看起来工作量也不大，对吗？就是但后来也没做成，你知道吧？因为我长相虽然过关了，但是我五音不全。我从小就知道我长得是那种很普通的人，你知道，在我小学四年级的时候我喜欢上我们班一个男生，我特别喜欢他。正在我鼓足勇气要跟他告白的时候，我的好朋友来我家告诉我，他说杨丽你知道吗，你暗恋的那个谁谁谁和咱们班花好了。你知道当时我特别难过，我想说咱们班花不是我吗？你们能体会我那种难过吗？我当时觉得不可能啊，我就是我们班长得最好看的呀，我妈就这么跟我说的，我妈妈不可能骗我呀。你知道就是长相普通的女生有一个共同的爱好，就是我们都爱看偶像剧，你知道吗？因为偶像剧会让我们变得很自信，就这种剧看多了导致我在那种长得很好看的女生面前都有一种莫名其妙的自信，你知道吗？我都说你有什么好骄傲的，你不过就是个配角而已。我才是故事的主角，你知道吧？因为我跟偶像剧里的主角一模一样，不仅长相平凡，而且脑子还不好使呢。你知道他最害人的是，他会灌输给你一种很奇妙的价值观。然后我从小就觉得，一个女生要是想嫁给白马王子，走上人生巅峰，拥有幸福生活，不用掌握任何生存技能，你知道吧？只要善良就好。我跟你说我超善良，到现在剃了头就能出家了。而且善良可能对你的生活有很多帮助，但是对你的择偶没有任何帮助，你知道吗？因为你没看过一个女生在夜店，你知道吧，跳着跳着舞，然后一个帅哥走过去，他就说哎呦我去，今天我一定要让他见识一下我的善良。乱扔垃圾No, no. 没有任何作用，你知道吗？而且随着越长大，我们对外貌的焦虑越来越重。有一阵儿，我每天出门都要带一本书，你知道吗？不是为了看，就是为了显得我与众不同。尤其是坐地铁的时候，你坐着坐着，然后就一堆女的就进来了，长得特别好看，腿也好看，脸也好看，头发也好看，哪儿都好看。但这个时候我一点都不慌，我就拿出我的书站在他们中间，心里充满了自信，想说你们虽然长得好看，但是我拥有灵魂。
真的就是，而且你就觉得我是不是做什么都是为了取悦别人？而且现在有些男的也这么想，你知道吧？我有一个朋友，男生，他有一天跟我说，说杨丽，为啥我从来没有嫌弃过我女朋友胖，她依然要减肥？我说是因为你女朋友减肥不是为了取悦你啊，女朋友减肥是为了换了你。因为减肥很简单嘛，你知道我们女生站到跑步机上那一刻就觉得今天的运动量好像够了吧，再动可就要出汗了啊，妆就花了。她为什么要减肥？她一定是晚上的时候睡不着觉，你知道吧，看了旁边的你一眼更睡不着了，像说我的人生为什么会落到这步田地，我到底哪一步走错了，我真的得赶紧减肥了，要不然最后真的要嫁给他了。我真正开始有一点自信以后，是我开始说脱口秀以后，我觉得我长得挺好的，你知道，但是我不是说他们长得难看啊，就是我的意思是说我的长相是那种你知道刚刚好不会被别人忽略我才华的程度。尤其我是做喜剧的，我不能再好看了，你知道再好看我就不好笑了，现在就有些过分了，我觉得就是有些限制我。所以我现在最特别满意，我没事就对着镜子端详我自己，我想说长得这么普通真好，这要是长得吴昕那么好看这辈子不就毁了吗？然后现在我就是从事脱口秀嘛，然后就做演出，总站在台上，你知道吗？我有的时候就觉得可能偶像剧里也不像我想的那样全是骗人的，你知道吧，也许长得普通真的不能嫁给白马王子，但是长得普通可能真的也能当主角，你知道吧，哪怕只有几分钟。好，谢谢大家。